黑洞徘徊在星系尘埃带之间，伺机吞噬星球，膨胀生长。请收看探索发现即将播出的纪录片《宇宙探秘》第八集《宇宙中最大的黑洞》。从来没有直观地见过他们，但是我们知道他们确实存在。他们藏匿于稠密的星团中，或在星系的尘埃带间游荡，伺机吞噬星球，甚至整个小行星。在我们银河系中，或许存在几百万个黑洞，它们都是死亡恒星遗留下来的超高密度残留物。但是现在有证据显示，在我们的星系之外有一类黑洞已经达到了不可思议的规模，而且具有极强的破坏力。那么它们到底能变得多么巨大、多么猛烈、多么强悍呢？天文学的新时代已经向我们展示了一个新的宇宙，它一直躲藏在我们的视线之外。发射升空的高科技仪器可以捕捉到高能量光子，比如 X 射线和伽马射线。这些射线我们肉眼看不见，也不会穿透我们的大气层。在地面上，精密望远镜配备了最先进的技术，能够去除大气层的模糊效应，让成像更为清楚。它们能够窥视遥远的宇宙，那些充满光和能量的地方。在一些遥远的星系中，天文学家们找到了一些证据，发现时间和空间正在被一些大到惊人的爆发所打破。我们才刚刚开始研究这些爆发对宇宙中各个方面的影响，对星系形状的影响，对于构成恒星和小行星元素的扩散影响，最终对我们赖以生存的地球的影响。这些爆发机制的发现，使科学家们对宇宙的历史有了新的认知。在1995年，哈勃太空望远镜被用来探索更多的有关宇宙历史的细节。天文学家在天空中选择了一块避开恒星的极小区域，连续几天用哈勃望远镜观测宇宙中的遥远区域。这些哈勃深长图片完美地展示了宇宙初期的清晰景象。令天文学家感兴趣的是那些最小的星系，
他们在哈勃探测器的画面上只占了几个像素。不同于我们附近的大星系，这些星系大多不具有大的螺旋或椭圆形状，相反，这些小星系的形状都是不规则的，由众多随机运动的恒星组成。哈勃深场证实了一个存在已久的设想，宇宙的形成肯定经历了一系列的堆积合并过程，是由小星系逐渐合并成了大星系。在宇宙中可以轻而易举找到这样的证据，很多星系绕着另一个星系周围旋转，有些撞在了一起，有些将其他星系撕破。无论是星球的合并、星系间恒星和气体的交换，还是日后形成更大的复合星系，引力始终是幕后的操控者。这就是被称为宇宙演化史的分层图。在这个分层图中，宇宙从底层小的部分开始进化，逐渐的结构变得越来越大。一个小组正在夏威夷莫纳克亚山顶的斯巴鲁天文台做实验，他们仔细研究了一个我们目前所探测到的最远星系。这个星系发出的光要花130亿年的时间才能抵达地球，这是一条从宇宙形成不久后就发出的讯息。这个物体被称为类星体，是类恒星星射电源的简称，它的背后藏着一个惊人的秘密。在类星体的中心有一块区域极其光亮，天文学家们认为这些光并非来自一个星群，而是来自一个比太阳大几十亿倍的物体。这些光是由气体落在这个天体上，然后被加热到极高的温度后形成的。目前所知的可以产生如此大能量的物体是一个螺旋式旋转区域，在那里空间会忽然变暗，因为它被一个巨大的黑洞吞噬。天文学家的疑问是，这个黑洞是如何在宇宙初期就变得如此巨大的？这个黑洞可能形成于第一代恒星，也称星族三恒星，它们是由氢元素组成的，它们的质量是太阳的几百倍。这些巨大的恒星燃烧的既旺盛又快速，但陨灭的速度也很快。这颗星球就像是宇宙中的一个高压锅，在其核心重力的压迫作用使球体的温度如此之高，内部的原子都被撕裂和重组。像氢、氦这些氢的元素能够融合生成相对重一些的元素，比如钙、氧、硅还有铁。当过多的金属铁在星球核心堆积，因为自身质量过重，铁核开始塌缩。通常来说，这会产生一个向外运动的激波，从而导致这颗恒星球以超新星的方式爆发。就在这个恒星死亡的时候，如果有足够多的物质落入其核心中，所有残骸都会塌缩成一个点，从而形成黑洞。在这个极其动荡的时代，第一代的星球和黑洞就这样出现在宇宙中。
在原始的气体团中，恒星在密度极高的气体结中诞生，它们所产生的黑洞也开始吞噬着越来越多的物质。计算机模拟出早期的宇宙，展示了这些贪婪的怪物是如何快速生长的。卡耐基梅隆大学的科学家们设计了一个研究项目，希望模拟一个存在于早期宇宙中的区域，这个区域的单边长度就有一亿光年。这项实验可以告诉我们，在宇宙形成的最早1000亿年之间都发生了什么。这个虚拟宇宙的演化基于一组方程式，它们描述气体性质、恒星诞生时所放出的能量，以及时空的向外运动。模拟结果表明，这是一个错综复杂的宇宙网，引力将物质吸引到丝状物和团状物中，如同一大团相互连接的蜘蛛网。最稠密的区域内便是最大星系的所在，也是黑洞生长的区域。这些圈就表示这个区域存在黑洞。随着黑洞吞噬了周围所有的物质，其质量变得越来越大，圈也就越来越大。一些位于大星系中的黑洞质量甚至可以大到太阳的几十亿倍。这些黑洞不仅仅只吞噬气体。钱德拉 X 射线望远镜就被用来观测遥远星系中那些急剧增长的黑洞。科学家们寻找着发出炙热 X 射线光的气体和恒星们。钱德拉望远镜探测到，在一些遥远星系的中心，包含着一对炙热的一模一样的超大质量的黑洞，它们因为相互的引力被牵扯在一起，但黑洞自身是很排斥这种联姻的。当两个黑洞互相接近，它们便有可能逐渐进入了一个永恒的轨道。为了探明它们合并的缘由，我们还得回到爱因斯坦的理论中。他说，当一个大质量的物体加速，或者是围绕另一个主体旋转时，它们会扰动空间，造成像池塘涟漪一般的波动。当波动向外扩散时，它们会带走这对天体的轨道能量，使其呈螺旋状靠近。当这个死亡之舞停止时，这对天体也就会合并在一起，形成一个更大的黑洞。远在35亿光年以外的名为 OJ287 的类星体正要经历这一切。周围区域突然发出的强光，使天文物理学家们相信它的附近有另一个黑洞存在。通过测量这个大家伙对周围物体的引力，天文学家们推测其质量是太阳的180亿倍。在一段时间里， OJ287 一直是我们所探测到的最大的黑洞，但现在它不是了。在后发作星系团的中心有一个巨大的椭圆星系，名为 NGC4889，它距离我们仅有321光年。天文学家们运用了一系列的大型天文望远镜，
来测量星球围绕其中心在轨道中运行的速度。通过得到的数据，他们可以计算出中心天体的质量。计算结果是太阳质量的210亿倍，也许会有几十亿的误差。理论上讲，一个黑洞的质量是没有上限的，但即使是最大的黑洞及其寄主星系都有极限。抑制它们的力量与星系群的演化方式有关，这点在很早以前就被科学家们所注意。这个计算机模拟的场景展示了一个星系群在宇宙早期的演化。整个区域的引力吸引了数以万计的小星系，同时伴随着一些强气流进入中心。那么为什么这个中心的星系以及寄生其中的黑洞不能把这些物质都吞噬掉呢？为何他们不把整个星系群都吞噬掉呢？你可以在一个叫做 MS0735 的区域找到答案。它位于25亿光年之外，在光学波段它是一个很典型的星系群。在 X 射线波段，你可以看到它被包裹在一团热气之中，气体温度达到将近5000万度。这团气体之外是两个巨大的直径约为60万光年的空洞，每一个空洞足够放下600个银河系。再看一下射电波段的图像，我们可以看到两个巨大的物质流从中心涌出，这无意中泄露了这两个空洞是由这个巨大星系的中心喷发形成的。两个从黑洞的中心发射出来的喷流产生极大的激波，穿过组成星系介质的气体，形成这些 X 射线大空洞的能量是惊人的，计算表明相当于几十亿超新星爆发。事实上，它被认为是宇宙大爆炸以来最大的单个爆发。爆发是由一个重量达到100亿个太阳质量的黑洞所产生。像这样的黑洞喷流在宇宙中随处可见，包括在我们的宇宙邻居中也时有发生。这就是著名的 M87 星系，它位于侍女星系团的中心位置，离我们有5000万光年的距离。科学家们一直在大力研究隐藏在其中心的一个黑洞。就在最近，研究结果得出其质量是太阳的66亿倍。它正是这一对高功率喷流的能量源。但是一个已在黑暗中隐藏而著称的黑洞是怎样释放出这么大能量的呢？我们设想黑洞就像是一个宇宙的台风眼，它将所有掉入洞中的星球、气流和其他黑洞保持着旋转。当这些物质向内卷入时，它形成了一个快速转动、像油炸圈饼状的环状物，称为吸积盘。吸积盘像一台发电机一样工作，旋转的吸积盘能够产生磁场，并在黑洞周围扭曲，从而为卷入的物质提供出去的通道，
形成成对的高能束，或者称为喷流。喷流的能量取决于黑洞的引力和黑洞吞噬物质的多少。这是否只是一个自然奇观，还是它在一个伟大的进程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宇宙中最大的黑洞可能出现在100亿到120亿年前，那是所谓的类星体时代。通过喷流的形式将能量释放出去，它们加热周围区域，这样可以保护气体免于落入星系中心，从而给小星系的形成和生长提供了温床。但是黑洞的影响并不止于此。这张钱德拉望远镜捕获的九头蛇 A 星系团的图像显示了类似的巨大高温空洞，它发出 X 射线光，同时星系中心产生向外的喷流。研究发现，喷流边缘的气体中含有大量的铁和其他金属元素，很可能是在位于中心的超新星爆炸时形成的。他们通过向外喷射金属，为其他星系中的恒星或类似于我们太阳系的形成提供了必要元素。这些较远星系中的黑洞又以同样的方式为其自身环境提供了所需元素。这可能就是半人马座 A 中所发生的，这个星系也被称为汉堡星系。透过致密的尘埃带，通过观察，天文学家们逐渐相信两个星系正在合并过程中。在 X 射线波段可以看到从中心出来的喷流。电脑模拟结果展示了这样的合并对黑洞的影响。当两个星系擦身而过时，引力会破坏掉它们的旋臂，迫使大量气体涌入它们中心。当黑洞开始吸积这些气体，它会产生激波，使很多稀疏的气体逃离出新形成的星系。在这场战争即将结束之时，两个黑洞融合了，发生最后一次爆炸。我们的地球、太阳系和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些存在于远处的怪物的受益者。这些质量最大的黑洞在这场宇宙之战中扮演着双重角色。它们是引力无情向内拉扯的产物，引力能够将物质吸入星系、星系群还有它们自身搭建起的结构中。但是这些黑洞同时有着惊人的力量，它们能释放出能量以抵抗吸引力。就这样，这些奇异又强大的天体变成了时空的设计大师。一组宇航员正前往位于美国佛罗里达州肯尼迪发射中心的发射台，他们将搭乘奋进号航天飞机进入太空。
这是美国航天飞机的第134次航程，也是奋进号最后一次飞入太空。外界对奋进号的谢幕之旅高度关注，但是大家都没有注意到奋进号上搭载的一位重要乘客。这位特殊的乘客是一件科学仪器，科研人员希望它能成为人类航天史上最大的科学贡献之一。它可以说是一台望远镜，不过不要指望这台望远镜会向地面传回绚烂瑰丽、前所未见的宇宙美景。它无法让我们看到宇宙的边际，也无法为我们揭开黑洞的神秘结构，或是恒星的爆发过程。在这之前，曾有一些大型观测设备搭乘航天飞机进入太空，他们大多以著名科学家的名字命名，比如哈勃太空望远镜和钱德拉 X 射线天文台。但这次的不一样，这台探测器名叫阿尔法磁谱仪，英文缩写 AMS， 它的缔造者就是来自美国麻省理工学院的华裔科学家丁肇中。阿尔法磁谱仪的核心是一个大型超导磁体，专门为在纯净的太空环境中运行而设计。由于对能源要求很高，最终方案决定将阿尔法磁谱仪安装在国际空间站上。科学家们希望阿尔法磁谱仪能让他们以一种全新的方式来探测宇宙。大部分望远镜的设计都是为了捕捉光子，一种由恒星或星系等天体反射或发射出的中性粒子。阿尔法磁谱仪要捕捉的对象却不同，它的目标是奇异粒子和带电原子，其中包括一种理论上存在的暗物质粒子的候选者中性微子。此外还有叫做奇异子的一类夸克，它可以形成一种全新的物质形式。阿尔法磁谱仪经过校正，可以捕捉到由超新星爆炸或从黑洞边缘的漩涡中抛射出的高能宇宙射线。科研人员对阿尔法磁谱仪寄予厚望，期待它能捕捉到宇宙初期的反物质粒子，这种粒子至今仍笼罩在一团迷雾之中。目前科学界已经形成了一套描述宇宙形成的理论，叫做标准模型。这是一套科学意义上的理论，结合了观测数据、实验证据和数学模型，描绘出了宇宙诞生的大体情形。但这套理论还不一定完整。宇宙诞生之初相当炙热，但仅仅过了十亿分之一秒，它就已经冷却到基本粒子可以形成的程度。这些粒子成双成对出现，携带相反的电荷，被称为夸克和反夸克。接下来出现的是氢子和反氢子，比如电子和正电子。接着这些成对的粒子开始碰撞湮灭，在宇宙诞生一秒钟后，大部分的夸克和反夸克就已经湮灭，再过几秒钟
大部分的精子和反精子也会消失。当一切尘埃落定，只有极小部分的物质，大约十亿分之一的物质粒子得以生存下来。就是这一小部分的粒子逐步形成了我们现在所知的宇宙，所有的发光的气体、尘埃、各类恒星、星系以及行星。可以肯定的是，我们所在的宇宙中的确存在反物质。费米伽马射线太空望远镜曾观测到从银河系中心喷射出来的巨大反物质云，这很可能是超级黑洞边缘的粒子在加速过程中形成的。这台望远镜还发现了在地球大气层发生剧烈雷暴时因闪电产生的反物质迹象。欧洲宇宙射线卫星帕梅拉曾在环地球轨道上发现了大量反质子，这些反质子由高能粒子撞击地球大气上层而形成，然后又被绕地球的磁场所束缚。科学家们早就已经知道如何在实验室里人工制造反物质，方法就是通过让原子以接近光速的速度相互碰撞，从而制造出超热的环境。科学界最大也是最持久的谜团之一就是，为什么我们会生活在一个由物质主导的世界？究竟是什么原因使得普通物质得以继续存在，而反物质却几乎消失？还有一个可能是，大量的反物质其实和普通物质一样长久地留存了下来，只是我们不知道。德国裔英国物理学家阿瑟·舒斯特就是这么认为的，正是他在1898年创造了反物质这个词。在舒斯特的想象中，反物质粒子由于所带电荷与普通物质相反，因此得以起到与引力相反的作用。阿瑟·舒斯特在著作中写道，有可能大片的太空区域都充满了一种未知物，在这些地方重力几乎不存在，除非一些偶然因素发生，比如一颗流星飞过，这时会形成不稳定的平衡，物质在一端聚集，反物质向另一端聚集，直到形成两个完全分离的世界，而这两个世界老死不相往来。舒斯特的观点一直无人问津，直到1928年，年轻的物理学家保罗·狄拉克给出了预言反物质存在的方程式。狄拉克的方程表明，每种类型的粒子都有一个孪生兄弟，它们完全一模一样，只是所带电荷相反。这就是说，每个质子都对应一个反质子，有电子就有正电子，有中子就有反中子，而在它们内部则是夸克和它们的孪生兄弟反夸克。狄拉克认为电子和正电子互为镜像，电子在物质世界和正电子在反物质世界的行为一模一样。狄拉克1933年在他的诺贝尔获奖演说中对反物质的存在做了更大胆的推测。他说，如果我们认为正负电荷完全对称是一个基本的自然规律，那么地球或许整个太阳系几乎完全由负电子和正质子构成，就是个偶然事件，很有可能还存在主要由正电子和负质子构成的天体。就在狄拉克发表演讲前一年的1932年，物理学家卡尔·安德森通过向原子发射伽马射线，
造出了成对的电子和正电子，由此确认了反物质的存在。1964年，狄拉克关于物质和反物质的等价对称理论在提出30年后遭遇了挑战。美国物理学家詹姆斯·克罗宁和瓦尔·菲奇检测了一种被称为 K 介子的粒子衰变成它的反粒子的过程，结果他们发现这一过程无法以相同的概率逆转。这表明物质和反物质的物理规律并不完全相同。如果能搞清楚究竟是什么造成了物质和反物质的这种差异或者不对称，这将是理解宇宙起源的重要一步。这也是为什么物理学家这么热衷于研究各种新技术，追踪反物质的原因。他们希望能有机会在自然界和实验室更详细地研究这种神奇的物质。如果有反物质存在，如果反物质粒子逃过了宇宙大爆炸后物质反物质湮灭，至今仍在浩渺的太空逃亡，那么会发生什么呢？一切的未知正期待着人们去努力探索。